来看一些例子。他说有个东西在地球上等比天平量，质量是60克，下列是何正确？天平量的是质量，质量在可以用的情况之下，天平的测量结果在任何地方都相同。但是我们所谓的太空船失重状态是无法用天平去量质量，因为它没有力，所以就没有力矩。所以呢，我们在太空船失重状态没有办法用天平量质量，所以选项 B 跟 C 都是错的。那如果可以用的时候，到处的结果都是一样的。所以地球上、月球上、高山上、海里面的结果都一样，所以月球质量仍然是60克，所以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OK 吗 ？OK。那请问你这一题会怎么样？这一题呢，题目全部都是质量，比较简单，可是它有一些变形，我们目前不做，但请你思考，比如说。地高山上跟地面上量的质量相同，那请问你谁的重量会比较大？或者是倒过来，高山跟平地量出来的重量是一样，通通拿到平地上，请问你质量谁大？就是其他的变形，那就是我们晓得重量是地吸引力，地吸引力是离地心越远，重量会越小，那质量是不会变，所以它会有一些别的考法、别的变形，我们不做，但是你去想一想，那刚才那两种答案应该是怎么样？那么这一题比较简单，啊，通通是质量，高山上、平地上质量一样，啊，都翻到月球。那质量会怎么样？九号没来，没来。好，四号没来。老师你真厉害。十四号没有，对不对？没有。十三没有。老师你都记得很好。六号没来。然后你差一号，十二没来。老师是每次都不太来。多少？应该是 B 吧。质量不会变嘛，所以大家都会怎么样？一样嘛，量出来结果都一样，所以都相同，都一样嘛，简单。那第十二题就是所谓的测量的方法，就是把它所有的砝码、起码都加起来。它起码它没有特别写，就是应该是所谓的0.1公克。那放到12到13之间，那这个东西就是写出一个测量值。那测量值有一件事要注意，注意什么事？估计值要写到最小单位，但是还会有一位估计值。那所以这样的话，我的结果应该怎么样？把所有的砝码、起码都加起来，就是我的测量的结果。所以停车站借问，哇，对了。三三，请退化，起立。答案，猪。啊？你选的是猪哦，请坐。两个10公克就20，一个2公克就是20加22公克。起码一个是0.1，十二就是1.2，所以22加1.2变成23.2，可是它不是十二，是12跟13之间，所以我们就估计一个0.05，所以我们最后那个5就是所谓的估计值，所以我们答案是23.25。那这个第二个二就是那个0.1公克的位置，就是所谓的最小单位。然后呢，右边的5就是所谓的估计值，所以这里边还有一个正确的测量值应该要如何写？写到估计值，估计值在最小单位以下一位，这就是我们做的一些简单的小练习 ，OK 吗 ？OK。